好多人误以为电子烟、加热烟同草本烟等另类吸烟产品比较健康，甚至乎冇害。但是有研究证实这类产品会释放甲醛等多种有害物质，可诱发癌症同心血管等疾病，绝对是有害的。而且在2022年4月30日起，香港已经立法禁止进口、推广、制造、售卖或者为商业目的而管有另类吸烟产品，所以现在在香港市面上买到的电子烟都是违法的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我们发现有不法分子将依托米子加入电子烟。根据香港法例，依托米子是第一步危险药物，非法售卖或管有都是刑事罪行，一经定罪，最高可被判罚款10万元和监禁2年。假如买了有依托米子的电子烟，吸烟就变成吸毒了。为了健康着想，我们不应该使用任何烟草产品，还要鼓励吸烟人士戒烟。